从没见过如此牛逼的男人。他不仅繁殖出成群的野猪，将无数鱼宝宝养成大肥鱼，还在荒野开发各种农作物，徒手建造了4栋豪华雅居，从此不再做一辈子的房奴。如何将这一片贫瘠的土地改造成肥沃的农田？今天我们来看贵族哥的智慧操作。永不断供的灌溉水源有了，但庄稼一枝花全靠粪当家。单凭贵族哥一个人的排量，想要给土壤增肥，那得活上1万年。不过有了农田的贵族哥，走起路来潇洒了许多。一大早哗啦啦淌过河水，来到心心念念的田间地头，经过1晚的浸泡，此时的泥土已经吃饱喝足，关不住的水开始蠢蠢欲动，只等贵族哥开闸放水，就哗啦哗啦一泻千里，吓坏了正在找妈妈的小蝌蚪。不过你认为小哥仅仅为了放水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接下来他要开始大动作。只见他拿来精瘦的木棍，一撮一撮地翻开泥巴，然后用50码的大脚踩上去，跳起祖传的桑巴舞。毕竟是野生界的王者，一双脚早已不是肉身，完全就是一台人形搅拌机，在一片泥浆里大开大合，伴着扑哧扑哧的活泥声，生硬的泥土渐渐被软化，1亩3分地变得容光焕发。但细腻的泥土只是改造的基础，接下来就是重头戏。贵族哥跨上小背篓，锁好别墅的大门，鬼鬼祟祟来到丛林。这小子又在打什么主意呢？只见他大肆搜刮一种野草，小伙伴们看看，这是否是有毒的飞机草呢？看来贵族哥为了吃上香喷喷的大米，连个人安危都不顾了。半天功夫搜罗到1背篓，每次外带一个麻花捆，真不愧是野生王者。前后跑了1个越野马拉松的距离，终于薅够了所需要的材料。贵族哥不忘在镜头前展示一番。都说路边的野草也不要采，但你看他们却是上好的有机肥料。只见他手脚并用，将野草均匀分布，先用脚将野草踩进泥土里，再用手扒拉出几10个泥巴草堆，保证每一块泥土雨露均沾，让野草与泥巴私下结合，一直烂在泥巴肚子里也不说。野草的绿叶点缀在泥土里，此情此景，贵族哥只想吟诗一首。要想生活过得去，土地必须带点绿。不过他确实有点累了，他来到自来泉水边，用清凉的山泉洗去一天的疲惫，只等着野草在泥土的怀抱暗暗发酵，实现他亩产万斤的豪华梦想了。